Hello，大家好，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树啊。今天呢，咱们讲一下四大件里面的第三个，叫 reverb，叫混响。混响是做什么用的呢？混响的话就是你这个录音可能是在录音棚里面录的，但是你将来这个混成一首歌以后这个歌听起来可能就是比较悠扬或者是感觉是在大堂里唱的呀，或者是在这个一个其他的环境空间里面唱的呀。这样的叫混响，就是人工通过一些算法去把你的这个声音去加长，加一些回声这样子去填满你在唱歌之间的这个空隙，就是把你的声音打湿一些，没有那么干涩这个叫混响。混响通常分为有这个房间混响板式混响，还有这个厅堂混响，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山洞等等这些混响方式。在 Audition 里面的话，它自带的会有一些混响。混响的话，你比如说我们这个室内混响，点击以后的话，我们就可以听到它立马的有一个区别。我们先听一下原音。And I'm calling out your name again. 然后的话，这边的话，我就是打开混响，我们听一下，默认。If you are honey, and to fear I knew. 然后下面的话大听。好，这个的话就是混响混响很简单，但是的话，你看下面的这些参数你又看不懂这个的话，我们就讲一下混响是怎么用。对于你不懂声学知识来讲的话，你要用混响，你就用它的预设你就用预设就行了。然后的话，简单的话，你就在这儿推干湿比例就行了这是最简单的方式。那这比如说你要是录一段解说词或者是录一段其他的一些配音等等，用这种的都可以去让你去解决这些问题。对于更高一级的，比如说混音乐的话，那这就不够了那不够的话简单的混音乐的话，你可以就是用多轨建一个辅助轨，把混响挂上去，然后推，就像我们之前教程教到的听湿录干是一样的，把你的伴奏和你的人声按比例的往里面推去混响放到一个环境里面，那就会相对听起来会就是贴的瓷实一点，贴的紧一点那具体的，如果你是高级的呢，你就不要看这个教程了，我们后期的高级教程是为你准备的高级的话，你就要动里面参数。动里面参数，首先的话，它里面有一些特性，比如说这个房间大小，就是说你虚拟的你这个声音处理进去的这个房间有100%大小到最小的1这个大小你需要多大的大小？然后衰减衰减的话就是这个整体的混响从有到没有是多少的衰减。你首先要知道这个毫秒毫秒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1000毫秒是1秒那就是说我刚才是用了6000毫秒，就是6秒时间才把这个混响的声音完全衰减到听不见。早期反射声就是说第一个反射声到来的声音是在怎么样一个怎么样的一个参数。那高频就是什么样的高频就不要了，什么样的低频不要了，然后阻尼等等这个扩散这些你都需要去调整那这个的话，它每一个效果器里面可能你要调的东西又不一样我们这边的话就是简单的去看一下这个一些预设，比如人声混响我们可以听。If you are honey, and to fear I knew that light can open, light shine through, and they say why we can't stop all this sacrifice. I know that all the lies became the stone in your heart. I wonder how long you gonna survive. You are the one for me. 好，如果是你一首歌或者说是一个声音，你大致去动一动这上面的参数，找到你想听的好听的那个就可以了。那如果是
你动不了，你就选一个合适的预设啊，就这样。大致的我们只能讲这么多。那再复杂的话，因为我要实操一个的话，就可能就比较麻烦啊，也不是我们这个快速上手教程应该设计的东西。我们这个听一下，在歌曲里面加入混响以后的效果，跟这个原有的伴奏加在一块儿的效果，也就是所谓的贴唱。Do you feel alone? Can you hear me now? Your mind is so far away, still on earth. Many times you are hurting yourself. You can be just left on the shelf. It's only you that can fly this new unicorn into the sky. And it's every time you hurt yourself it's night. And I'm calling, calling out your name again. If you are holding, holding out to feel anew, the blind can open light, light shine through. And they say 好了，本期教程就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教程的话，可以登录到我们的网站，除了查看所有的教程，也欢迎关注我们的微博、微信，那里将会推送第一时间的限免课程，同时也提供问题的解答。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萌萌大树，再见。